跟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很可怕的人生经验，在我的这几十年的生活里面。因为我记得我第一次带我前妻，已经大概几十年前的事情，回家睡觉的时候，就第一次发生亲密关系过夜嘛。那我家在基隆，他家在台北，所以我想说他回到基隆我家过夜，照理说应该是一觉到天亮，我明天早上醒过来还是会看到他在我旁边才对。但事实上是，当我醒过来之后，我发现我身边已经没有人了，就他连夜坐计程车赶回台北去了。我就很担心说，是不是因为第一次，可能在床上的表现不是让人家很满意，所以后来我有点担心，打电话给他讲，然后他告诉我说，不好意思，真的呼声太大了，他没有办法睡觉，所以他必须要离开现场，他才可以办法回去好好睡个觉。那至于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在我前几年在媒体上有讲过，就是我因为在某些情况下，我发现我的记忆力衰退了，然后包括像是唱歌的声音，我的高音可能上不去了，那我就开始去爬文章，去想说我是哪里身体出了状况。后来我发现，好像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很密切的关系。那我从小就知道我自己会打呼，再借由刚刚讲的那个前期的事情，我就更确定我打呼一定是非常严重的。然后就连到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件事，我就认定说这些症状其实跟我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有关系的。那我很担心我的大脑受到，比如说氧气打不上去啊，然后可能容易退化、容易失智。我是个很没有其他谋生能力的人，我靠的就是我的大脑。所以如果一旦我发现我的脑子出现问题，我认为我的下半身可能就无法走下去。所以当天晚上我就爆发了严重的忧郁症。所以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而爆发的忧郁症，我想这也是很少人会碰到的状况。对，所以这两件事情对我而言都是非常严重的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就是在我治疗完，比如说忧郁症之后，我出了院，我有去找这个整形外科去做所谓的正颌手术，因为他们告诉我说可能是气管上面它过于狭窄，所以当我们在呼吸的时候会产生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。那个时候我倒是没有去在意呼声这件事情，我比较在意的是我的睡眠呼吸，就是我觉得打呼可能是很正常的，可是打呼打到一半你忽然不能呼吸，忽然缩起来，我觉得这好像是蛮惊险的事，所以我去动了这样的一个手术，在大概2017年的时候左右，所以我有做这件事情。那至于打呼，大概是这几个月，因为跟我现在的女朋友也有讨论过结婚的事情，但是我们一直都是分房睡的。当她来台北或者我下去台南的时候，然后我就会担心说，这样是不是会对感情有点影响？所以我就尝试去买了市面上的所谓的那叫什么止鼾头套，对，然后就是把下巴缩紧，然后睡到早上试试看。当然我发现一到早上醒过来，那个头套早就已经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因为你可能睡眠当中我就会不自觉的把它拉扯掉。那大概有做的是这两件事情吧。很明显的是，他的呼吸道变得比较畅通。这个呼吸比较畅通之后，你可能可以呼吸到比较多新鲜的空气，当然对于大脑的运作会更加的灵活之类的。然后另一半，我们在手术过后，毕竟现在刚手术结束，真正确定会稳定的状态可能是3个月之后。那我现在接受采访的时间大概是刚做完手术，大约1个月左右，他的伤口什么刚好差不多告一段落。那我有跟我的现在的另一半尝试睡了一次尝试共枕了一次，就是在同一个房间里面。那他是一个很浅眠的人，他即便是平常时睡觉，他都必须要戴耳塞跟戴眼罩，他是平常就需要这样的。所以只要有一点点声音，而且他的耳塞是有分，就是现在的环境正常的话，它是普通耳塞。如果旁边是比较有嘈杂声，他会戴更阻隔声音更强烈的耳塞，但是那种耳塞可能会对他的耳朵会造成比较大的磨损，所以他平时非到重要关头他不会用出这一招。那我们就尝试他用了比较重的那个耳塞，我们就睡了一次，然后那一天他是有睡到天亮的，虽然中间他说还是有被我的呼声稍微的干扰到一下，但他觉得好像这件事情有某一种程度上已经有解决了。其实我们担心的不是平常时在家里面睡觉的问题，而是毕竟会有可能，比如说出国去玩，2个人出去走一走散心的时候，你总不可能出去都要订2个那个房间，那很奇怪又浪费钱的。那对，所以
如果说那几天的状况是他用这样子的方法可以度过的话，我们觉得这个手术对我来说就算帮助蛮大的。我这次做完这个手术之后，我觉得一个很大的感想是说，有很多以前大家认为我只要忍一下就过的事情，包括疾病，事实上可能你不认为它能解决，但现在的科技其实已经可以做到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就可以让你得到一个解决这个问题的好处。那我就会鼓励说，如果你的身边人或你自己有这样子的状况或问题的时候，我真心的建议大家不需要再去忍了，因为这个手术比起传统的手术来说，它便利很多。因为其实我的朋友之前有那种朋友比较胖的，他也是为了要结婚，所以他去做了类似的传统手术，他是进了大医院去做，然后做完之后我就问说结果怎么样？他说非常痛苦，他说鼻血流不停，就血流难止，他可能是鼻息肉做完，他就是那个鼻中隔弯曲的部分，反正就是那些手术都做完之后，他们有很长一段复原期需要去经历。但是我就说我没有那样子的痛苦，当然手术完之后麻醉退掉，你说会不会有痛？那一定会有，但是我们可以吃那个止痛药嘛。可是他们那种整个一直，我看到他们做完手术是贴着那个绷带，然后贴了好几天不能呼吸，讲话就全部都是鼻音和在一起，这样我觉得有点可怜。关于这个双波长止鼾雷射，我觉得它跟传统的手术有很大的区别。那基本上我认为我好像只是躺在那边，然后被麻醉大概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之后起来，我就觉得我可以，我感觉上是我没有做到任何的手术，我觉得我没有被动过刀，但实际上它里面已经帮我切除了鼻息肉，包括软腭的部分，然后它的效果非常的清楚，尤其是在做这个双波长止鼾雷射手术之前，我们还是诊所这边有提供我下载一个 App。去测量每天打呼的这个所谓的频率跟它的声音的大小。我第一次使用 App 大概是90几分吧。那我做完手术之后，因为它一开始它还是会有一些血块那个胶原蛋白的，为了防止它的伤痕，所以我一开始做它的分数只有掉到可能60、70，还没有到很理想。但中间一度曾经掉到10以下，对，7还8之类的，然后后来也有到10几，也有到20几。30几，就是它现在还没有很稳定，但如果到30左右，我其实我说真话已经很满意。如果从90几、100一直到30，那几乎就是好了70%嘛。那对啊，如果做一个手术可以让你的声音分贝小到这样子的一个比例，然后让枕边人可以安心的睡觉，我觉得是相当值得的。现在还好吗？还好，这个好像少了一点。